170公分的高度摔下去，他也不会过。他就有做过测试，这是台湾做的，他就是日本技术做的。为唱鱼啊，到收瓜；为莲啊，到大型机构。来到这，什么款的农机拢看有，不管是农民还是民众，拢是哪款哪讨论，大家真有兴趣。啊，你是有对进产有兴趣，想要去看卖吗？对啊。要开始进产了，对呀。对。啊，那想要进产？有啊，就十几百公尺啊。啊，你有在做事吧？有啊。有在做遐？我为人在做事，我为在。啊，有农机做安尼有较啊方便无？啊，有农机做啊。即马人工无，啊用机。大大细细农机一下的所在，是后尾高铁直顶区，嘛是全国农业机械以及住宅等的活动现场。活动举办七年了，吸引的不只是台湾民众，更有泰国的官员嘛特别来看。On this occasion, we would like to extend our thanks to your staff. 伊是非常的祝福安大会举办会成功啊！啊，佫希望以后安甲农业界会当甲泰国共同佫来发挥安即个台湾甲东南亚的前途来拍拼。对于婚姻观来讲，农业是非常重要的经济来源。人口的老化显示出农机的重要性。农机和住宅等是予大家知影，安怎做是较省力。政府嘛爱尽量提供适当的协助，让农业发展更加顺利。其实农机这个产业本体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性的产业。讲咱的农机的补助吼，其实对咱农民帮助很大的。啊，分林县政府自那当时开始补助，迄当阵的金额超过600万了尔。自去年开始吼，咱一单收1亿的补助款吼。在今天的眼中，农机就像大型的玩具车同款，但是现代化的农机对农民来讲，就像两只手同款，袂当欠款。全国农机展就会展到22号，民众不妨来行行看看咧，感受农业的进步和发展。记者林依林采访报道。